我觉得我内心怕了，你有点怂了。其实是这样子，我的一些知名度、流量还有观众缘不是那么好，然后可能还会一些争议。这个会影响到制片人啊，就是制片方去选他的时候会觉得会有风险吗？你只要不违法、不违纪、不违反这个道德伦理，别上升到你让我播不了，让我需要给你换头，那可能就是之前没遇到你们嘛。对，那个是给年轻人八卦用的，跟行业没有太大关系的。这但是这个困扰就让我可能5年都是在这个状态。你是想说，其实是因为这些舆情，然后你被拒绝过？是因为是这些舆情会让就是平台方会觉得说，就是因为有些制片人可能就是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借口，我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这你是想说什么呢？我觉得就是你实力不够。现在找你的戏多吗？老实说比较少。有可能是演员定位的问题，因为大家看到他第一眼可能就把他定在一个位置，帅哥呀，名模呀，谁找你演二愣子？但是他是真愣啊，他气质里面有种愣的东西。可以先自己杀下心来演一些小成本的，就是让大家多看见你呀。对，这个也是一个好的。徐佳，你这样形象的男生其实还蛮多的。虽然制片人讲了一个尖锐的问题，说你这样形象漂亮的男孩多得很，但是有种气质叫别人没有，就不油，哎，不一点都不油。就这个东西对一个艺人来说，他的敏感度在。就如果有一天你说，哎，我拿捏了，哦，好了，差不多了，那就差不多了，到头了。我观察到他呢，其实他很友善，很礼貌，但其实我看不透他，所以他的演的戏可能。就可以很大反差。我一直看他眼睛，其实我不太知道他你想什么，说可能里面很阳光，可能里面哇对啊，有很多很复杂的东西在里面哈。这个对演戏非常有帮助，就可能可以演一些比较阴暗的角色，也可以演一些很阳光的。我愿意去尝试不一样的。他愿意尝试，各位多给他机会。哎，你觉得我跟静姐可以演情侣吗？咱就看只要合适的剧本角色，静姐跟您愿意，我就没问题，是吧？我不会演出那种要上头条的那种吧？太吓人了！哎呀，这个宝宝太有趣了。你看，然后大葱也是一样的，你的戏路应该会很宽。感谢老师们。他可能真的就是缺一部属于他的男主角，就商量一下，可能把今年把你档期用，让我们仨包圆了，挺好。你看看，都给你约档期，不要娇闹啊！然后你们三位就是要做好沉淀，只要有机会就抓住这个机会，把这个角色塑造好。栋梁，多栖发展的话，很难把每一个事情都做得很好。我想问你，到底现在哪条路啊？你想走？你说演员跟歌手？对啊，当然都想走啊。说到你两个你都想要，这个其实真的很难。你的未来艺术生命怎么走，你真的得要做一个明确的决定才行。我想给你个建议啊，就是你想做的事情是两个职业，但你必须得把一个职业先做到特别精，对吧？就比如说你唱成了陈奕迅，你去演电影是有人会为你买单，会去看的。或者你演戏演得跟刘德华一样，你再去唱歌也会有人能接纳。加油去吧，明天见，谢谢大家，继续加油，谢谢大家，谢谢老师们。好，有请第三组演员呢、啊、何洛洛、向佐、李明德、锦超、张瑞、朱子骁。Come on， 哎，请坐，请坐，请坐。哎，请坐。哎，你们好，你们好。随便坐。你们好，你们好。欢迎各位，现在是揭晓谜底的时刻，就是我们对大家的这个评判。可以大家看一下啊，优萃有机无限超越，接下来进入小分子蛋白更好吸收的优萃有机奶粉，未来无限超越时刻。啊，没有第一梯队。妈呀，第一梯队没安人啊。我认可呀，这是在我的预计当中的。
这几年并没有让他看到。张瑞，在我的印象里面，我一直觉得你有偶像包袱挺重的。其实以爱你也跟我聊过嘛，但是为什么后面我们一直很纠结没有合作，就是因为觉得你演戏其实跟你从《新还珠》到后面我们《长风渡》感觉的那个状态都是一样的，因为跟你的生活中太像。他就是像琼瑶小说里面的人，对对对对，就没有那么的放松，就是你要从生活中训练你内心的松弛，就是解放天性嘛。好，好，生活中训练。哎呀，记住了，记住了。你就在这一次录节目的时候，你就多选一些，多尝试一下，对，多尝试一下离距离你远的角色了。所以啊，我是希望让演员这次都知道，未来可能今年的啊，或者明年。就是其实都竞争非常大，我觉得竞争在这张桌上就已经出现了，何洛洛、锦超、李明德他们三个对我来说是一个型的。对，那怎么办？就实话实说，其实我记不住你们三个人，你们走的那个路线都太像了。我们这个市场其实特别缺年轻有张力的人，就是有男人味的人。我有一个类型剧，我就一直脑子里在想他的年龄，这个年龄段能有谁，能有谁，真的想不到。现在从 idol 一出来之后，大家穿衣风格，包括你看连发型都一样，发型都很像啊。然后但这个也好难，那你说他们本来就是三个阳光男孩，那不像能怎么办呢？面一点。真的得思考一下自己的特色到底在哪里。其实你跟他上次录的时候，他演了一个差距非常大的一个形象，他演的挺好的，他也没有什么偶像包袱，我觉得没必要给自己条条框框，真的。所以就像好了老师说的这个，我觉得你们仨真的得有自己的个性，得有自己更张扬的那一点出来。其实李明德前面演了不少校园剧的角色，包括咱这个刚刚合作完明龙是吧，他其实就能把情感障碍跟有一点变态的感觉其实诠释特别好。我觉得跟你之前演的角色都不大一样，后面选戏的时候其实你自己也可以多看看怎么一点点的来突破自己原来的角色的障碍，也得多尝试。这个节目的存在性，这个节目真的有必要继续存在，因为给就是差一口气的一个演员机会的，真的这个节目太牛了。OK， 好，那下一个咱们跟子潇再交流一下。我特别要问一个关心问题，朱子潇，你在选择去直播之前，你是完全没有人找你拍戏了吗？完全。哦，你是无奈去搞的直播。哦，无奈去搞的直播。哦，不像我这种是主动的。不是，你是爱玩，你知道吗？你想你那么多的形象就已经出现了职业演员的你塑造的角色，他这个是另外一回事儿。哦，你是被抛弃了。他混不下去了，已经是吧？你多久没有人找你拍戏了？那可久了，很久了。多久？至少得小一年了。哎呀，我的天！我以为是十年之久。对啊。是因为我在之前是从来没有断过，然后我就突然觉得说很恐慌，然后我的所有的是还不上，就是钱是补不上了。什么钱补不上？我的房贷、我的车贷，我要活下去啊！对，我去哪儿去赚那些钱呢？哇！你听过张颂文的故事吗？他一直就没有任何房子，他怎么办了？他也没有去直播呀。我买了房子，这是既定情况，是已经买了。可是不到一年呢，我都有整年没有人找我工作的时候，这怎么了呢？那不行，每个人是不一样的，我恐慌。OK， 我能理解和接受吧，啊，这样一个理由。这第一期节目不已经放了吗？就是。你知道我有看到评论，就说怎么了？是直播这个钱赚的差不多了，然后又要回来做演员了。我是特别不喜欢这样的，就是我们做演员真的不是那么好回来的。就是我其实说实话，我是这么想的，我觉得一辈子这么短，我为什么一定要规定我一定只能直播或只能拍戏？我希望我这个人是快乐的。其实我对你第一期节目那个表现确实是挺失望的，我没感觉到你进入那个角色，感觉是你好像离这个表演已经有点远了，可能是被直播的这些经历牵扯的太多了。是这样的，我觉得这个在我认为啊，我觉得即兴表演不能代表这个人的专业能力。
它只能代表某一方面。我觉得我是个什么，我是个需要对手刺激我，我需要自己在当下的环境有对白。朱子骁，你再说下去你就会被骂上热搜了，我觉得非常不专业。这句话，即兴表演是表演的一部分。天赋不一样，有种是天赋，有种是刻苦刻出来的。他非常执着，他在直播的时候非常执着。你能把你这个劲儿啊用在表演上，你早成了，真的就这么简单。反正我认为你如果是真的是还喜欢这个职业，就是对这个职业的投入一定要大，要专注一些。尤其是我们从市场端考量，就是你直播做得非常好，但是那些数据对我们没有任何参考价值。因为你毕竟在表演里头，你要塑造是不同的角色，他们看的是你塑造的角色。